我现在刚开直播，我等人进来再说啦。我现在要走路回家。哎，奇怪，这条路不知道是什么哦。这里不好，现在还没有人呐。哎，奇怪，这条路是不知道对不对？哦，今天好晴朗。我顺便拍一下，就一点。今天是近距，就是说不是很远的轻旅行，这样就随便走一走，吃一吃这样。我看湖湾啊，现在回社人数18个人。这条路不知道是不是我可以加个路哈？就是本来想说坐捷运啊，就有他说什么要转车，就算了。本来想说稍微去远一点的地方，拍一下这个天空啊，哈。就是这里我是难得这样走，平时没有这样，就是走不是平时走的路啦。然后想说去比较没有吃过的地方吃嘛，我才刚吃完，吃得很饱。对啊，可能不会再买其他的东西了，因为我还有带一些藜麦的什么麻油鸡饭，我带那个塑胶袋嘛，那保鲜袋，就那些我就是晚上还是下午肚子饿吃，我没有要再去其他家吃了。刚才发生才吃完，身体不舒服，咳嗽、打嗝，然后有痰。我本来走到那里，一路上我没有咳嗽咳得这么严重，也没有咳哦，没有咳。然后我点了2份主餐跟2杯饮料，花了704块。那里我印象中还没有去那里吃啊。我想说找一个没吃过的地方嘛，这样看吃了是不是也还是有问题？我想说没吃过，难不成也有问题吗？果真有问题耶！我吃完。我想要去上个厕所，渐就问题就咳得好严重，然后打嗝，然后有痰，然后我去2楼上个厕所，去1楼去跟他服务台，去服务台问说，有没有传出吃东西，最近有没有发生不舒服？他们都说没有。我问了2个地方的样子，都说没有发生什么吃东西不舒服，有发生什么不舒服的事情。对啊，我有一些有肾。他那个什么楼管还是什么，他说他去跟他反映，哪一家我不说，就有2个人一起走过来，他就说问我一些事情，说吃什么怎样什么的，我就说我剩下那些你拿去化验看看。我是吃完才发生不舒服，就是因为我点2份还有2杯饮料，所以我吃的也有一点久，慢慢吃啊，2杯饮料我是点蛮大杯的，所以也喝的有一点久。是吃到完了，越来咳得越严重呢。我本来一路上没有咳这么严重，有痰，然后还打嗝。对啊，我就说麻烦我吃，有一些有剩。那个青菜咬不烂呢，1份也不便宜，然后弄那个青菜咬不烂，很老的青菜，然后没有一口吞得下去的，没有一根青菜我吞得下去，都很老。我自己咬一咬，我就喷在那里，剩下的我也懒得咬了。青菜一堆这样子，然后那个牛肉面我有剩一些汤，什么一些青菜一堆，我就反正还有什么胚芽奶茶，胚芽有剩一些，我就叫他剩下的那些拿去化验看看是有问题没问题。我确实不舒服啊，我吃完才不舒服了。我在家也没吃东西啊，我1个早上没吃，就只有吃然后本来没有咳嗽，你吃完才咳嗽的。然后喉咙不舒服，有痰，然后咳嗽和打嗝这样，我也不知道他拿去化验是有问题没问题的。我发票704块，明细我也拿给他看。对啊，是有问题没问题我也不知道。有够衰呢，没吃过的这样子也是有问题。那你叫我吃什么？我每天都要吃啊，要不然你要叫我吃什么？对啊，我选没吃过的也有问题啊，我真是有够衰。对啊。然后我看194个人，我想说我就一边走路就一边拍风景这样。对啊，就是轻旅行啊，走路的旅行嘛，
走路也可以算旅行嘛，看看风景，这样子也算小旅行啊，不一定要去很远的地方才叫旅行嘛。我就想说，不要再去我常常去走过去过的都不要找没有去过的，我没吃过的，难不成也是有问题吗？我今天也是有问题呢，这有够衰，有够衰啊！那你要叫我吃什么？我每天都要吃，不然你要叫我吃什么？这个也不能吃，那个也不能吃，然后你要叫我吃什么啦？这有够烦恼，有够困扰呢。那要不然要叫我吃什么？有够烦。我发现今天也是丁日呢。我今天有卜一个卦，我看到，原来今天是丁日哦。对啊，那个卦我还没有仔细看，我卜完我就东西来了我就吃了嘛。还没有空看啊，我只有 po 出来而已啊。对啊，这应该是我回家的路吧？对，我现在要走路回家了，我没有要再去其他地方吃了，因为吃得很饱。然后还有包一些什么藜麦、麻油鸡饭，我就带回去晚一点肚子饿吃。今天就这样了事了，没有要再去其他地方吃了。我今天就只有吃那一家而已，3个字的。有很多分店的一家店，花了704块，就也是不舒服呢，有个夸张。对啊，有个夸张啊，不是啦，3个字啊。我点2份主餐，2杯饮料。对啊，真的有够衰，没吃过这样子也不行。没吃过也不行，那我还有什么可以吃？我还剩下什么东西可以吃啊？这有够好笑呢，这有够衰的啊，这有够衰。219个人，这应该，我看这应该可以回到家吧？我看应该是可以吧，应该没走错方向吧？看一下，这条路是我看什么路？这条路不知道什么路？这好像是后站哦，是不是这台中火车站的后站的样子啊？应该这个方向没错。我现在要走路回家了，肚子很饱，已经很饱了啦。对啊，我没有要再去其他地方吃了，回家就没有要再出来了。对啊，现在有够衰哦。大鲁阁新时代在这边。那这样我还剩什么可以吃？现在绿灯，赶快过！现在绿灯，我没有在看手机，因为我要看路。对啦，这里回家还要再往那边走。现在身体有点不舒服，就呼吸道不太舒服，呼吸道。对啊，我刚才上厕所出来洗手的时候有痰，我吐了几口痰，洗手的地方。对啊，我本来去的时候没有啊，没有咳嗽，也没有吐痰啊。吃完就发生不舒服的事情。那是你呀，你没事是你呀，有问题我有事啊。我身体不舒服是真的不舒服啊，我真的有吐痰出来啊。呼吸道、喉咙、呼吸道很不舒服。我记得我走去的路上我也没有咳嗽，没有咳嗽，吃完才开始咳的，吃完，见鬼了嘞！我也没吃其他的东西呀，晚上都好几个小时都没有吃啊，好几个小时，
早上也没有吃，我就只有去那里吃而已。吃完才发生不舒服的事情，真的有够衰，超衰的啦！哦，我不知道啊，我就叫他们去化验看看我吃剩的，看化验得出有没有哪里怎么样啊？是化验得出还是化验不出？对啊。那个普洱茶我是喝完了，胚芽奶茶还剩一些胚芽，普洱茶我喝完了啦。我也不知道啊，是有问题没问题？问题我是吃了才发生不舒服的事啊。那奇怪了，怎么会这样子？我也没有吃别的东西啊，我好几个小时都没有吃啊，奇怪了。呼吸道咳嗽跟吃太多有什么关系？有痰，然后打嗝，然后咳嗽，跟吃太多有什么关系？吃太多会咳嗽，而且有一些我包回家吃啊，我也没吃完。那个饭里卖什么麻油鸡饭，我剩下我就想说包回家吃好了，我就没有再去其他地方吃了。我回家只有买冰块而已，不会再去其他家吃。对啊。实在是有够衰，怎么会这么衰了？啊，我刚卜一个卦，哎呦，我是丁日哦，看了看心里就觉得有一点毛毛的说，又遇到一个丁日，不知道还会不会有什么衰事？不知道啦，还会不会有什么衰事？不知道。我现在切换一下镜头哈，有一些靠我很近的车就拍一下，如果有靠我很近的，像行车记录器不是它也这样在拍吗？一堆哦，我现在就这样子开着，我看谁靠我很近，你就自己看一下。每次出去最近也是，都一堆车或者机车靠我很近，那里有路，它偏偏不过去一点，它偏偏靠我很近，偏偏。好多的机车跟汽车都还有行人都是，他偏偏就是要靠我很近啊，那里过去一点可以过去一点，他偏偏不过去一点，他偏偏就不过去一点，偏偏就要靠我很近的经过我旁边，一堆的人，一堆的机车，一堆的汽车都是这样子，人也是，然后都喜欢并排，就是两个并排，他就要并排，路有够小，他还是要并排。最近就是要气这些事情，也不是最近，长久以来都要气这种事情，长久以来都是气这种事情，每天都要气，几乎。我现在就开这样，好，我看看前面有什么车，还是人要靠我很近。对啊，现在298哦。那骑友很多人喜欢并排，所以我不喜欢走里面。他两个偏偏他就要并排朝我这样走过去，他也不一个一个走，路有够小了，那边已经停机车了，路剩一点点，有的时候还两边呢，这边也停，里面也停，那路又剩的又更小了，又更小，又有人又喜欢并排，我现在怎么走呀？我现在怎么走？我不想要跟别人碰到，不想要跟人家碰到。他不小心碰到我无法预防，他会不会不小心碰到我？所以我不喜欢走里面呐。走外面你看啊，一堆哦，机车、汽车、人都有，就是都有，对不对？一路上都有，一路上。我现在就开这样子，我看看还有谁，还有谁？他偏偏那里可以过去一点，他偏偏就不过去一点，他偏偏就靠我很近这样子过去，一堆人都是这样子，行人也是哦。对啊，我就这样开着啊，还有一些逆向行驶，对啊，逆向的也有。我就要预防啊，东看看西看看，
看有没有人在我后面，还是靠我很近，我就要看。每次出来要受这种气呀、每次几乎每天都是要受这种气，每天几乎。对啊，我就这样开着嘛。好，哎呦，谁靠我很近，你自己看嘛，你自己看嘛。他明明可以那里有过去一点，偏偏不过去一点，偏偏就要靠我很近这样过来，一堆人一堆车都是这样子，一堆。逆向的有啊，也有人逆向啊，在我后面过来也有哦，他逆向啊，脚踏车还是机车还是什么的，逆向行驶有哦。我想说单行道你也可以安心，不可以安心。也有人逆向行驶啊，从你后面很靠近你这样过去。对啊，我现在就这样开着。对，哎呦，上面在滴水，哎呦，要死我！上面滴水啊！你滴什么水？搞什么呀？现在靠这个也有危险呢。它有滴水，好多建筑物都滴水，还是东西掉下来都有了。滴水，如果我刚洗好澡，然后被滴到，你说衰的跟什么一样？我就重洗呀。我如果洗好的话，出来买个东西就被滴到脏水，那里到底是什么水啊？哦，然后一堆喜欢停红线、停黄线、停红线，每天出去都看得到。停红线的车一堆，每天都看得到。对啊，他停我就要走出来啊，不然我要怎么走？对啊，你也不能靠他太近啊。他什么时候开车门，你会晓得他什么时候开车门吗？如果很衰，刚好被他开车门撞到，你说会衰的跟什么一样？他里面有人没有人，谁晓得？他突然开车门，你晓得吗？不晓得啊，所以你不能靠他太近啊，你要留一点距离呀。这路已经没什么路了，还一堆骑脚踏车的也是，一堆。377，你不要出门，我要死在家里哦！不要出门。我要喝西北风哦！不要出门，不要吃哦！不然要吃什么？吃空气啊！我吃空气就好了嘛。然后你看啊，有些停在转角你有时候你还要不能靠，你要看有没有车转过去。他停在转角，你不停一下，他旁边有车，你就刚好被撞死了。有一些开超快，骑超快啊！你如果有这样子走过来没看的话，就被撞死了啦。一堆人喜欢停在那个转角，挡住人家的视线呐！停在转角挡住人家的视线，一堆都是这样子，一堆。对啊，拍一下他的车牌这是红线哦，车牌是 AHP 7061，停在这个红线上面呢，转角处啊！警察看到你就去开单呐，警察看到你就去开单呐。有够衰啊！现在424个人。我发现奇怪了，好像大家都喜欢看人家的发脾气耶。对啊，我发现每次我发脾气的时候，人都蛮多的哦。你看啊，红线有没有一堆的车我就要移到马路这边来车又有够多，又有脚踏车，又有人啦，这路怎么走啊？我就要移到马路中间来走你看啊，这明明就是红线啊！一台，这一台你也一直停着，对啊，还有这一台黄线。问题你这样影响到行人走路啊，影响到行人走路，我就要走到马路这边来。然后你看啊，你看啊，
我才觉得这7楼，你看这怎么走？你看一下这怎么走？好，之前还是整排都停机车，然后这里有一堆人堵在这里，只有这个小路口，然后堵在这里耶，一堆人。哦，你看一下这个路要怎么走？哦，有人要过来，我要过去，你说这个路要怎么走？我身上提大包小包的话要怎么走啊？怎么走？你来看一下。哦，这边还有放这个，那边停机车，你看我要跟他交汇，我要跟他交汇吗？我过不过去？请问一下，过去吗？道路怎么样乱啊？交通有够乱呢！我为什么不喜欢走里面？我不想要被人家碰到，不想要被碰到，所以我不想要走里面。有些人还会拿雨伞，还是尖锐物，你会被他吐到你碎的跟什么一样？他喜欢拿尖锐物啊，雨伞，长长的雨伞，夹在腋下，你没注意就被他吐到了，没注意就是被他吐到了。如果不小心被吐到眼睛瞎了，你说怎么办呢？肯定不一样嘛。走开呀！走开！你走开呀！他骚扰我，他骚扰我，你就是他哦，骚扰我，刚刚骚扰我，他哦，刚刚骚扰我，有没有水啊？今天有没有水？每天都有水啊！我为什么不走里面？因为机车它会骑到那个斑马线上面，有一些还骑得很快哦，所以我不想要走里面，我走这边，走这边呐、有够水！我还要回头看，回头看，你看，我要等它全部通过才能走。我受够了，尤其他从你后面经过，骑得很快哦，靠你很近哦。对啊，我现在等他们全部通过啊，等他们全部通过我再走。每次出来都是这样子，几乎每一次出来都是这样子啊，每一次。我现在走路，我当然要停下来看后面有没有车，有的话，我就要全部让他过，我才能过。等他全部通过啊！我被吓到无数次了，我被吓到无数次，数不清楚有几次了，被吓到。从我后面过去，吓到我了。人也有，车也有，都有，轿车、机车、脚踏车、行人都有。有够衰啊！真的有够衰。我等下走到那个，我只有要买冰块而已，嘿，没有啊，要再出去吃也没有，要再买什么其他的东西了。我要回家了。花了704块，吃了身体不舒服。我是花704块，我到底在花什么啦？花704块是这样子，我在花什么？那么贵，吃了身体不舒服，那个菜没有一根推得下去呀、很老的菜，一堆青菜，然后没有一根我咬得让我推得下去的呀。我现在在看路，我就是手机这样开着，反正我走路回家闲着也是闲着。赶快，现在剩几秒，赶快过去，我看够不够，时间够不够。
看一下，现在剩几秒？赶快过去，剩3秒、2秒、1秒。我要用跑的，哎呦，老手，我快跑不动了，快要跑不动了。刚才那辆公车他也没让我，没有让我，他更没有让我呀。刚刚那辆公车623、622，可能大家都喜欢看好戏，看人家在不爽，啊，人家在不舒服，啊，你看得很爽吗？人家有够不爽，啊，你是有看得很爽是不是？他停在那个公车的路是要干什么？他停在公车的停靠区，不晓得要干什么呢？一堆人喜欢挡人家的路，我就要走到中间，我被他撞死，你赔得起啊？我被他撞死，你赔得起吗？赔不赔得起？刚刚停靠区，你还在干什么？你是公车啊？你是不是公车？你是公车是不是？你停在这里呢？不晓得停什么意思的？对啊，这是公车停靠区。我为什么不喜欢走里面？因为很多人他喜欢并排，所以我不喜欢走里面。你以为我喜欢走外面啊？我万一被车撞怎么办？我现在要回家了，走到那个好喘，走到那个买冰块的地方我就关掉了，然后我就回家了，没有要再出来了，今天没有要再出来了。对啊，有够衰。我等下去看一下我卜的卦，我刚才卜一卜我就没有看，我就吃东西来我就吃了，我还没有看那个卦是怎样。今天是丁日哎，好啦，我要去买冰块了，然后我就在这里关掉了。好，机车也停红线，对啊，那里明明就红线嘛，难不成你有色盲吗？你看不到那个是红线吗？你眼睛是瞎了是不是？停在红线上面，一堆车、机车都这样子啊！眼睛瞎了吗？你眼睛是不是瞎了？这是红色的 ，OK， 不是白色的。就算是白色的，你挡到人家也是不可以。偏偏一堆人喜欢这样子，偏偏，对啊，偏偏，这里也有停机车，哎，你怎么那么自私哈？那么自私就挡在这里，在你的停车位是不是？那里是你的停车位呀，停得很爽呀，停得很爽呢。那整条路就被你占据了，这一块变成是你的停车路啊，你的停车格是不是？对啊，变成是你的停车格，你停在这里谁敢过？谁敢碰到你的车啊？好啦，我要关了。对啊，我要关了。我翻转镜头，然后就要关了。好，看到没有？那里是红线，大摇大摆，后面还拖一个车，一个机车后面还拖一个车，就大摇大摆的停在那里。然后那里是红线，看一下看一下红线。我来后面拍，而且这里是出入口，这里是出入口，红线，而且是转角处，这一台拖一个后面，前面一个机车，后面还拖一个这个拖一个东西，这样然后大摇大摆的停在这里，大摇大摆的停在转角处，出入口，红线那里啦。我要关了啦，就这样了啦。对啊，这警察能不能开单？警察能不能够开单？你警察有看到的话，你就赶快来开单啦！关了。